2005年前还没有对佛具备正信，直到2005五一期间才体会到佛陀的教诲真实不虚，地藏菩萨威神誓愿不可思议。之前也看过佛经，但了解不深入。那个五一没有出去玩，一个人在房子里闷得无聊，也许上一些佛教论坛看了些知识，觉得自己业障很重，听说念地藏菩萨本愿经能消业，就上了报佛恩文海简体站，找到地藏经读了起来，也认真读了法师的讲解，南阎浮提醒了众生，业感如是，业力甚大，能敌须弥，能伸巨海，能障圣道，感触很深，就下决心多读几遍，并按经中所说每天念地藏菩萨名号1000遍。当时我一点也不懂念经的仪轨，也不懂回向，只是网上经文后面的回向文也当经文念了，就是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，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，尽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大概到了5月5日凌晨，忽然做了一个梦，梦见好像在一个烟花场所门外，梦见一个古装女人来告诉我，意思说她住在我的楼上，一直做有很多邪淫的事情，跟很多人有染，觉得我还算不邪淫的，现在她解脱了，要搬走了，以后不会再烦我，楼上的东西希望我帮她做处理，并指指楼上的方位。这时我就醒了，百思不得其解，梦中妓女是怎么回事？我上楼看了楼上的邻居，楼上是个空房，长期没人居住，我帮谁的忙，搬什么东西呢？过了2天也就忘了此事。结果有朋友来拜访，说我家里有死老鼠味道，我住的那套商住楼房子已经4年多了，鼠患严重，整天有老鼠在头顶上跑来跑去和打架，曾经养过一次猫，后来不怎么闹了，因此我觉得不太可能有老鼠，也就没在意。又过了大概3、4天，我闻到很重的死老鼠味道，才想起朋友的话，想清除死老鼠，但是屋里每个角落都找遍了，家具里面、下面等等，都没有发现。最后发现味道来源是在客厅空地板上方的天花板，于是打开天花板，忽然一股恶臭冲了过来，居然发现一只1尺长左右的死老鼠，身长爬满了蛆。我忽然明白，这个位置就是梦中女人所指的楼上位置，而且从老鼠死亡时间来看，正是她托梦的时刻。我这才明白是一个个道，众生听闻地藏经蒙地藏菩萨实力解脱了，从她古装身份看，已经在个道很久了，承蒙我读地藏经和名号和回向，设报往生了。临走告诉我把她的尸体处理掉，如果早明白，也许能让他的臭皮囊不会给屋里带来怪味吧。我跟朋友说此事，都觉得不可思议。从这件事情上看，我深信众生皆有灵性，恶道众生确实很苦，地藏菩萨威神誓愿不可思议。从此我就真正开始向佛，我学佛的因缘也就是从此时真正开始的，集自地藏菩萨感应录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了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，还没有订阅的朋友记得一定要订阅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